有粉味喎。好了，收工回家。今天烤白切鸡，还有虾、蒜蓉粉丝。好的。这是鸡架，散养的鸡。这个季节是凤毛的时候。15分钟。再煎几片魔鬼鱼，放进魔鬼鱼烫一下，把它烫软了。过下水。来一下蒜蓉粉丝。弟，干杯！干杯，干爹，干杯！干！来块鸡肉。这个养的不是好吃。来，蒜蓉虾。美味。再来一块魔鬼鱼，要好痛苦啊！亲友们喝酒。